校長、院長、各位主禮嘉賓、各位來賓，歡迎各位莅臨第六屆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開展儀式。香港中文大學文學院自2000年開始舉辦了第一屆新紀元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我們的目的是弘揚中華文化，推動青年文學，是以專上學院的全日制本科生，包括副學士學生為對象，獎益華文創作，促進跨地域的文學交流，今年已經是第六屆。首先我們有請中文大學文學院院長梁元芬教授致辭，有請梁院長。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嘉賓、各位同學，首先我在這代表中大文學院歡迎大家出席第六屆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那個題目很長的，原本現在我們是減輕的，以後就叫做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就容易一點了。這個開展儀式這個活動呢，我都要借用金善華教授所說的比喻呢，我可以說到叫做又盼燕歸來的一個啟動儀式了。文學院一直都鼓勵現代文學的創作，促進不同文化之間的交流，同埋令到華文的文學能夠薪火相傳。這個就是我們一直秉持的理念，弘揚中國文化，推動青年文學。我非常高興能夠出席今次第六屆的華文獎的活動，同大家一起見證這個新一代文藝青年的誕生，希望能夠看到他們展示的活潑的創造的活力。中國著名的美學家、翻譯家朱光潛先生說過，文學是以語言、文字作為媒介的藝術，這種的藝術所以能夠感動人心，使人們着迷，是在於我們與日常生活的情態和生命的體驗有緊密的聯繫。好似法國思想家、存在主義者沙特所講，文學始終是以某種的形式與親身的經歷打交道。華文獎這個平台呢，是使到不少的青年文學家能夠用文學的作品回應當今社會很多的重要的議題。以往五屆的作品呢，有些是抒發個人的情感，有些是討論民生的議題，有些書寫世界的大事，亦都有些幻想未來人生。儘管主題很不同，見解或者亦都不同，但同樣的他們都肯定了文學是具有批判、反省、調和各種的功能。文學絕對不會因為年月過去就被淘汰或者是被忽略的。華文獎到今已經是第六屆了，為了五屆文壇發掘了不少的新星，我們在這裡值得高興的。在這裡我要特別是多謝沈校長的支持，不單止他是來這裡，他是出了很多的資源給我們的。中文系的承擔，特別是何慶峰教授做主席，范善彪、黃艷欣各位做委員會，還有張展雄教授幫手，亦都在這裡借這個機會是多謝金勝華教授一直由一至第六屆的幫忙指導。李歐凡教授今天出席和給我們訓詞，我們在這裡要多謝很多的著名的評判，各組的評判的專家，特別呢就是為這件事出力的同仁、同學、各位的同事，在這裡特別多謝今天參加啟動禮的各位，多謝了。現在有請中文大學校長沈祖耀教授致辭，有請沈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當我們看到全球的字的時候呢，我們會想到科技，我們想到經濟，因為那些好像是影響全球的東西，但是
其實影響全球的不單止是科技，不單止是經濟，還有文化，還有這個的文學。所以今天我很高興來到參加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中文大學呢是對於華文那個的發展是非常重視的。我們今年應該說去年了，發起了兩岸四地的大學用中文來去發表一些的研究的報告，雖然那些談得上是文學，那些是一些的研究的報告，但是都希望透過兩岸四地大學的合作和推動，可以將中文的地位重新再提高起來。但是更加重要的是青年，我和鄧教授都是 Facebook 的常客我們發覺今天的青年人的文字是有很多都是粗語，有很多都是鬧人的說話，但是美麗的文字和文學是少的。所以這個鼓勵年輕人，特別是華文世界的年輕人，用中文來去抒發他們的感情，用中文來去表達他們的思想和我們的文化，是一個非常之重要的工作。所以大學是非常之支持這個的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由第一屆的開始2000年舉辦到如今，我們都願意的是作出各方面的支持。所以如果你們有什麼需要的話，就跟梁元珍院長講就好了因為他呢會告訴我們知道的。大學呢其實是希望在各個方面呢都在香港在華文的這個的世界的裏面都作一個的領先的地位。我們呢也都特別多謝呢我們當中金盛華教授，雖然他在這個工作上已經是退休離開了中文大學，但他一直呢是沒有離開我們，時時的呢是幫我們在各個方面，特別在創作在文學方面呢是和翻譯方面呢是給我們有很多的支持和指導。也都特別想再多謝冼維堅中國文化講座教授李歐凡教授。李教授來香港的時候，我跟他喝過一餐茶，知道他對中文大學有很有深厚的感情，亦都呢是對香港的文化事業又很有見地。所以我們都希望大學可以跟李教授是配合，可以呢是將我們的文化的水平，將我們的人民的精神來提高。在這裡呢我們都要多謝各個工作的人員，我知道你們都付出了很多的心力和努力去評審，去安排這個的文學獎的頒授。希望呢我們這個文學獎可以做得越來越大，影響越來越深遠。在這裡再一次的是恭祝這個的文學獎的成功，希望呢在接下來的後年大家工作愉快，身體健康，多謝。現在有請各位主禮嘉賓及籌委會主席上前進行剪彩儀式，有請梁元珍教授、金盛華教授、李歐凡教授、鄧思榮教授、何幸福教授。咁不如我哋一齊數一二三之後剪彩啦，好嗎？一、二、三。而家我哋有請中文大學翻譯系榮休講座教授，本屆華文獎榮譽顧問之一兼翻譯組決審評判金盛華教授致辭，有請金教授。何主席，你好，李教授，各位嘉賓，各位同學，今天呢就是2016年1月26日。是一個很寒涼的天氣，但是我呢就是以一個非常高興的心情和很温暖的一個心情去參加這一次我們文學院所主辦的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第六屆的啟動儀式。那這次啟動的文學獎呢，剛才說是第六屆，但是這一次我們以每一次要籌備、組織、
落實啦，啊，然後啟動啦，評獎啦，到最後頒獎嘅經過咧，每一屆嚟講係足足係三年嘅時間。咁大家諗下，第六屆三年，三六十八，而家加起嚟咧，到第一屆到第六屆咧，係足足咁多十八年嘅時間咯。咁我覺得呢個十八年嘅時間咧，如果從第一屆開始計啦，其實同黃寶川啊，係苦守寒窑都差唔多嘅啦，啱啱係十八年。比起西漢時間咧，蘇武牧羊咧就十九年啦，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呢一班人咧係苦苦咁守住十九年嘅，尤其係呢個何肯峰主席咧，從第一屆開始一路都係同我當時一齊工作到而家，我哋真係苦守咗十八九年。咁從第一屆嘅構思咧，就係從上個世紀，我記得係大哥喺1997年嘅年尾咁上下開始嘅。嗰陣時咧就係啱啱呢個構思啱啱萌芽，我記得當時嘅文學院嘅院長曾經要求我咧就去組織一個可以話全球性嘅跨時代嘅跨紀元嘅一個好大嘅獎項。咁呢個獎項點樣咧？我就最初諗。首先我們要弘揚是中華的文化，中華文化，接著我們要推動青年的文學，尤其是中文的文學，我們是要沒有辦一辦就大規模的大型的，所以我們想到就是一個全球性的，不是兩岸三地，是真正是全世界的，只要你懂得中文，用中文來表達，用中文來寫作，那個對象就是全世界所有在校的大學生係對象。咁我哋為咗呢個弘揚中華文化同埋倡導中國嘅文學咧，咁當時就院長就邀請我出任我哋當時嘅名好長，新世紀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籌委會嘅主席。呢一個文學獎嘅規模可以話係史無前例嘅，亦都係咧我哋當時都請到九大評判。嗰陣時咧，嗰個名單咧真係好響亮，我哋叫做九大行星，簡直不得了，都係文曲星嚟噶嘛。咁好啦，呢個大規模嘅獎項咧，我喺度諗，如果當年係1997年嘅年尾，到而家係2016年嘅年初，如果當時有個 baby 出世咧，到而家啱啱十八九歲喎，佢而家已經入咗大學，即係可以參加呢個第六屆啦，佢係 eligible 嘅。咁所以咧就係好有意思嘅。咁記得當年草創嘅時期咧，我真係覺得我哋冇而家咁幸運，因為當時開始嘅時候咧係萬事俱亡，從零開始嘅。咁從嗰個狀態開始，到今時今日，我哋籌委會得到校長嘅全力嘅贊助。係經費方面係完全冇後顧之憂，唔使到處去冇捐即係我哋叫做籌款啊，心力交瘁嗰種感覺係冇嘅，所以係非常令人羨慕，可喜可賀。咁但係從另外一方面嚟講咧，而家嘅青年人係唔同當年嘅青年人。經過十八九年之後咧，而家網路咁發達，科技咁發達，咁要大家靜下心靈喎。係喺度伏案去寫作啦，我就覺得真係有少少好似逆水行舟，不合時宜。喺呢個情形之下咧，我覺得而家嘅籌委會咧更加任重道遠。你哋喺宣傳啊、推廣啊、邀稿嘅嗰個過程當中，一定係更加嘅艱辛、更加嘅辛苦，所以咧就會更加嘅用心，要悉力以赴先至啱嘅。呢一點咧。就令人覺得是非常之感同身受和很關懷的。今天是2016年1月26日，六有三個六字。咁中國的俗語講咧，六六大順啊，六六是大順。所以咧喺呢度，我哋祝賀香港中文大學文學院第六屆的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係個開動嘅儀式啊！我哋開動順利，係圓滿成功嘅。多謝各位。我今朝寫一個簡單、好簡單嘅嗰個演講詞嘅時候，寫完喺電腦度一睇，你知幾多字？666個字。多謝各位。
金教授。現在有請展維堅中國文化講座教授兼散文組決審評判李歐凡教授致辭，有請李教授。啱啱跟少華教授講都話咁講，所以我就試一下。所以講話比佢更差，講得好流暢嘅，亂七八糟就好流暢。所以我今日因為何教授講嘅演講，佢話30分鐘，我話差唔多20分鐘差唔多啦，所以各位原諒一下，我就亂講20分鐘廣東話嘅20分鐘因為我係想從呢個題目開始講。全球華人青年文學獎呢，其實在1993年、98年，當時我都來過香港，我就知道跟教授主席呢個計劃，我一路都從旁遠遠的支持一起來正式參加作品展和教授的作品展我覺得這個意義對我來講呢，文學創作是一個老的題目，但是青年文學創作是一個新的題目。為什麼呢？因為中國現代文學基本上從新青年開始都在思想上面是以青年為主的，不是老先生的。因為我最近要講一門一年半的課，講那個某些時期的知識分子一種文學家，我都發現了當時那幫老師啊，只有20多歲，最起碼要20歲，到1919年的時候，比較老的魯迅啊，就是30多歲，梁啟超已經好老了，40多歲。我今年啊70，不好意思講70多嚇，我攞退休年齡啦，就多謝中大俾我留在呢度嚟鼓勵各位所以我覺得呢個青年的意義係好唔簡單梁啟超自己就寫過一篇文章，好有名嘅文章，就是《少年中國說》。回顾的中国应该从个少年开始，所以那个有种感觉的，英文叫 rejuvenating 我觉得好像不是 rejuvenating 就把那个文化有种生的现象所以我觉得那个文化奖对我来讲呢刚刚跟教授讲到，就是现在我是面临一种生的挑战，那个挑战呢，就是一般青年人呢都抬手机了，抬电影了对于文字的感觉，可能没以前五岁时代的作家呢，那么敏感。当时他们同他的学生呢，都睇了好多书，约达夫睇了1000多本书，有德文的，有文有中文的，写了好多文章但现在呢，我的面临的情况不同，就各位呢，可能花在手机上面的时间呢，同你读书的时间呢，都差不多了。所以再过20年，我们可不可以办一个全球华文青年手机文学奖呢？那个手机的 form， 手机的影像是怎么样？那个意义是怎么样？一定是短篇的，一定是 minimal story， 不是大的，所谓 mini story。所以那我懂得了，跟甚至有没有长篇小说跟起我这里有散文奖，有小说奖总有评论奖总有那三种奖所以对我来讲，其实我连那个挑战刚刚还讲笑的，它其实是真的因为现在我们面临这个情况，不只是中文华文文化，英文文化都差不多，虽然大家以为英文就是一个全球化的语言但是呢，你如果在用英文写作的作家里面，特别是年轻一代的作家里面，其实不只是从英国美国来的一个最有名的这种英文创作好强的，那个欲望好强的，都是从其以前的第三世界，譬如说印度咯，譬如说非洲咯以前的英国殖民地的国家呢，还是用英文做这个几个语言来写你的作家呢，好多人都流放在其他国家，在加拿大譬如说那个丘尔派，那个作家还是印度人所以现在的英文的写作呢，到了21世纪呢，已经是多元化了，那个 style 和那个影视的不同的所以我的一个问题就是，那个丘尔派把一个源头，那个老虎
有没有什么英文学的？当然还有印度人学的，还印度人居在加拿大，大概10多年、20多年学的，那个感觉不同。如果从华文文化角度来讲呢，我觉得那个还更高的真的有远景。就还当时呢，如果就叫做中国青年文化角度的话呢，现在就是经济问题了。但现在我的可是全球化呢，我还双手支持。因为我自己赞成那个文化的主张，就是更广义的文化中国，所以文化中国的文化为作为概念的一个话门，那个本身那个语言本身呢，就一定有不同的写法、不同的语言、不同的文字啊。譬如话，而家我系用广东话讲，我冇办法用广东话写小说啊。当我写小说的时候呢，我的那个 narrative language， 我的最熟的语言呢，多多少少受到国语或者普通话的影响。我们再看一下中国人的文化里面，好多重要的作家，虽然好多人要从广东、浙江啊其他地方的小孩，但是写的语言呢比较接近北方的。王安忆还10多年前讲过一句好有意思的话，不要害怕海峡三岸啊，三个不同的地区的，都还用中文写作，但是呢，方式有点不同。大陆的作家呢，用了中文呢，多多少少可以以为呢，就用古时的那个方法，就好像同港语也差不多。你要北方人，比如我河南人，有写的话就好简单。当然了，如果你是台湾的作家就不同。中文对你来讲还一种 creative language， 你要怎么样创出来的？要抬了好多序啊！你可以把台湾方言摆回，但对面上你中文的语言呢，经过一序来的，那个还王安忆讲的。那下面的问题就是香港是怎么样的？香港或者是新加坡、马来西亚。我自己最有兴趣的华文创作是马来西亚的华文。我参加过马来西亚华中文学奖好几次。因为华文在马来西亚是一个 minority language， 是一个少数语言。你要学中文呢，你就花好多时间才会争取到你可以用中文写作，还中文去的那个权利。所以华文作家里面呢，他的那个理论都非常有意思的。他就故意用一个观点，就我刚刚讲的观点 ，a minor language， 中文作为一个小数语言，那个小数语言呢，还面对的还没有马来文、同英文，那个多数语言在马来西亚。当然呢，在华文世界里面呢，马来西亚作家写的中文还蛮一种小数语言呢，就好像香港作家写的中文还蛮一种小数语言呢。那么中国大陆的语言，中文写出来的小说，一定还多数语言的，将以前还理所当然，但我觉得现在有点不同，因为现在呢，大家来来往往好多吧，所以呢，语言方面呢，还是有互相的影响，那个影响呢，值得我们做好责任，对做引导。因为最近那方面的理论上都有一本书出来，譬如有个名词叫做 Sinophone Literature， 现在还是最老化的，我以前那个学生史书美在港大写那本书，都写出来那本书就过过都还用那本书，但那本书的好处就是让西方读者知道我们呢其实还有多元的所以现在的好多介绍马来西亚文化的书呢，英国的翻译的在美国会出版，以前是重要的但是后面带动的一个问题就是，作为一种文化，或者说作为一种文化，我们怎么样处理以上一些的一个那个多元式的华文文化，特别是青年作家怎么处理那个问题我尤其五系联想一种想法的话，手给门口另外一种想法的话，
而家已經誒大陸好多人寫啦，仲係在網上啊，大陸網上嘅寫一篇，就個個都可以寫啊。你如果有名啊，都變成出版嘅啊。呢、這個係台灣嘅廿幾年前嘅，還是有嘅。但呢種文化咧，出版嘅文化往往係比較唔係太嚴肅嘅，就大家好多人睇啊。所以我估咧。無論係點樣，將來我哋慢慢慢慢可能更多的多元化、啊、另外一個面臨的修正就係、是、那個就係、是、講來講去，因為我係做呢啲小小的理論啊，那個理論雖然我唔係幾同意呢方面理論，就係後現代呢種理論，後現代呢種基本的理論就係、是、差唔多在1960年之後，啊，有的國家進到一個後現代的文化的一個時代裡面，那個後現代的文化呢，已經沒 creativity 了，就所有的可以創出來的人呢，已經被現代文化做到了，啊，後現代文化所以做到呢，就是搞笑、parody、諷刺。啊，或者係玩那些啊 ，form 啊，做語言上的轉來轉去，啊，譬如話 metafiction 啊，做那種所謂後世小説啦，等等等等啊。但係真正用我老闆的話說，就對於人感情真實的，從中國《詩經》以來，那個我老闆根本話俾我聽嘅，從《詩經》以來的那種最真實的那種感覺啦，越來越少了。所以那台最近啊，在美国畅销的小说里面，并且呢，大家可以讲好多人，我太太唔讲过，唔打算讲啊。好使用这个方式，但是最近呢，我听我几个朋友讲了，对当然美国文化台的比较多了，就还怎么样呢？最近在美国呢，有几个作家呢，开始回归。我老板讲来的，人小水任何时候只要学习这个人，如果我的人的行为呢有感染的变化的话，那种感觉还真的，你不会玩我玩了玩那本就要会了啊，啊，那个感觉真的，但那种感觉呢，每一个用英文写的感觉，同一个马来西亚华人作家用中文写的一定不同。啊，所以我这个呢，尤其都想追踪，啊，马来西亚或者新加坡作家，或者印尼作家，用中文或者英文写的，都有几个人英文写的，啊，写这个人的取景还怎么样啊？那个取景都还历史同现代同将来之间怎么样交错的啊？我觉得那方面呢，可以算香港可以扮演一个好有意思的角色。啊，呢、这個本身就係香港係手機最發達嘅地方，香港人最忙嚇、啊。香港人呢，香港一個係兩文三語啊，所以呢，香港呢個環境呢，已經為全球華人寫作人提供一個好嘅空間。所以有時我覺得呢，中文在合作呢個事，更加合作的事係理所當然。啊，在台灣做或者在北京做都有啲問題。香港很刚刚好啊，所以呢，我几个人 OK 嘛，主要从一个开始呢，啊，如果你办可以一家子的一家子设一起啊，那个得够盖啊，下面那个盖，我这个可能太高了，下面那个盖了，一个每三年一起啊，如果再落去还应该到公允给了你了。各位可以选一下，再过18年之后，啊，当时的文化还怎么样的？如果我的一个骨头晚香小说可以写出来，啊，因为我的对于那个语韵本身呢，我几个提出一个最后一个主张就是，我们之所以重要，中文之所以重要，不是因为怪我们近人们方便语言，那个当然重要了，另外更重要就是。我们经历过中文经历过好多不同的空间和时间的变化、啊、
所以到而家啦，全球化的時候呢，反而係應該係華文文學創作更發達嘅啊一個時代啊。當然我講呢啲嘢應該講得樂觀一啲，其實我對人類的前途好悲觀嘅啊。但對於華文文學創作，特別作為青年作家寫的，我係好樂觀的啊。就袁廣義同學，對唔住，拜拜。現在有請中文系處理系主任鄧之瑞教授致辭，有請鄧教授。各位嘉賓、各位老師、各位同學，首先我謹代表中文系的同仁，係向呢個第六屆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的舉行表示祝賀。今日呢個開展儀式係正式標誌住呢一個活動的正式開始。咁當然亦都希望有興趣嘅同學、有興趣嘅朋友踴躍投稿、踴躍參加。中文系嘅全名係中國語言及文學系，語言同埋文學係兩個非常之重要嘅重點。文學係抒發感情嘅一種嘅藝術，亦都係通過文學去認識文化，係一種文化嘅分譜。語言講求精準，講求嚴謹，能夠達到有效嘅溝通。所以文學和語言兩者是非常重要，通過這兩者提升語文，而衡量語文的水平、提升語文的水平，其中一個最有效的方法是通過寫作，通過寫作去反映這兩種的能力。而文學獎的設立正正就是達到這個目的，就是著重寫作，提倡寫作風氣是有重要的意義。中文系本科的課程教學的目標其中之一，就是認識語文、欣賞語文的美、重視寫作。譬如在來年，本系將會有一個新的分流課程，稱為中文創意寫作，是著重加強各種文體的寫作訓練，包括散文、小說等等，目的都是希望能夠造福學子、造福社會。中文系除了面對自己的本科生之外，亦都面向全校的同學，承擔了大學核心語文課程的這個任務。四年制的推行，本系推出六個學分的大學中文課程。在這個課程裏面，是著重文學創作、文學欣賞，其中的元素校園散步亦都非常受到同學的歡迎。通過文學作品認識校園，亦都通過校園去認識文學作品。而本系語文教學組的同仁多年來是為這個的華文獎是出了很多的力，提供各種的幫忙，趁這個機會也都向各位的同事表示感謝。咁當然希望不單止有過去的六年，有下一個六屆不斷有很多個六屆，即係唔知點樣計，好多個六屆。我希望中文系繼續為提升語文水平繼續努力，亦都係會繼續支持各項嘅語文活動。最後預祝呢個華文獎順利開展，圓滿成功。多謝各位。多謝鄧教授。最後有請本屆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籌委會主席何漢峰教授致辭，有請何教授。李教授、金教授、各位嘉賓，首先感謝大家在九度的天氣呢出席華文獎這個開展儀式。我覺得非常的温暖 ，it's very warm today。我哋都唔敢話係即係太凍啦，因為咧都未曾咧-37°，所以大家都要翻學啦。咁好感謝今屆華文獎嘅散文組評判李歐凡教授咧幫我哋做呢一個短講。我哋好感受到歐凡老師嗰種嘅活力熱情啦，同埋對文學嘅嗰種嘅熱愛。隨手拈來他就講到華文和英文那個寫作的世界地圖，然後呢讓我們了解那個發展的趨勢，讓我們一起走向一個更加寬廣的文化中國。
咁另外都要多謝我哋嘅顧問同埋散文組同埋呢一個翻譯組嘅決審評判金少華教授。咁啊，金教授係我哋華文獎第一至第三屆嘅籌委會主席。咁喺1998年呢一個華文獎創辦嘅時候咧，的確係一無所有㗎。咁我哋好感謝金教授咧分享佢嘅經驗。咁我哋呢一個華文獎咧可以順利咁樣開展咧，亦都有賴各位籌委嘅努力。咁今日咧，我想借呢個機會向大家介紹我哋嘅籌委會成員。咁首先咧係我哋文學院嘅副院長，人類學系嘅張展雄教授。係中文系嘅樊展彪教授。仲有我哋今屆籌委會嘅秘書，中文系嘅葉嘉榮博士。另外我哋仲有其他嘅籌委會成員，今日因為有課咧，未能夠參與呢一個開展儀式，我喺呢度咧亦都多謝佢哋嘅參與。咁我哋今日嘅開展儀式咧，就標誌住新一屆嘅華文獎咧會正式徵稿啦。咁我哋今年咧係設咗三組嘅，咁第一組咧就係散文，第二組係短篇小說，第三組咧係翻譯，咁暫時咧就未有手機文學嘅。咁我哋散文組嘅評判咧有在座嘅安鵬老師啦，有陳平原教授、陳方明教授。小說組嘅評判咧係王奕女士、陳冠中先生同埋樂義君先生。咁翻譯組嘅評判咧有在座嘅金勝華教授、余光中教授同埋彭敬熙教授。咁喺字數方面咧，散文咧，我哋有字數嘅上限係8000字，咁都相當短嘅，放上手機啊，放上 Facebook 咧應該可以啦。咁小説咧，我哋係短篇小説組，咁係字數係20000字為上限。咁翻譯組咧就冇字數限制嘅，個翻譯嘅原文咧係中文嘅，係英文嘅，係譯成中文。咁個原文都會喺2月中放上去我哋文學獎嘅網頁，咁大家可以留意我哋個網址啦。咁我哋今屆嗰個截稿日期咧係5月31號，5月31號。咁我哋會喺2017年嘅1月公布賽果，喺4月咧喺中大有一個文學及翻譯講座，喺中央圖書館咧就有頒獎典禮。咁喺頒獎典禮嘅同時咧，我哋有一個得獎作品嘅展覽嘅。咁得獎作品咧亦都會係結集成書。咁今日咧，我哋喺場外咧有一個小型嘅書展啦，會展出第一至到第四屆嘅華文獎得獎作品集。咁華文獎啊係一個全球獎項嚟嘅，咁個評審咧係隱名進行。以往咧有同學會覺得要得獎係好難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今日在座咧都有一位中文系同學係上一屆小説組嘅得獎人嚟嘅。咁以往咧亦都有好多香港嘅學生咧係可以咧係得到300嘅名次，以至咧係攞到冠軍嘅。咁所以喺創作世界裏面咧，其實係充滿可能嘅。咁李教授剛才講話佢係好悲觀，其實我覺得佢好樂觀嘅。有佢喺度咧，我哋覺得個空氣咧係特別嘅清新啦，覺得咧一切咧都係可能嘅。咁所以咧請大家咧都盡量鼓勵本科嘅朋友咧去參加比賽啦。咁我哋嘅截稿日期咧係5月31號，咁多謝大家。多謝何教授，請何教授留步。我哋而家會有問答環節，好榮幸邀請到本屆華文獎籌委會主席何亮峰教授幫我哋主持呢個問答環節。在座各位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隨便發問，何教授會盡量回答大家。我嚟問一個問題，安鵬教授係點樣諗到呢一個即係發揮嘅方向嘅？因為佢剛才咧，安鵬教授有提到佢喜歡某華作家，可唔可以發揮多一啲咧？我哋即係嚟到聽演講嘅同學咧，都係為你係啦，為你而嚟啊！我從我個人經驗嚟講就係。馬來西亞作為學中文的比新加坡更難，因為馬來西亞的華人是少數的，所以有華人學校要向政府爭取，政府呢因為要選票，所以慢慢就帶有，所以現在呢馬來西亞有一個中文學，基本上的中文沒有大學，沒有辦法叫中文學，
馬來西亞我都唔，只要馬來合格。所以你覺得呢個環境本身就係一種超年好困難。另外就係馬來西亞有兩三份報紙，而家其中一份，係嘛？我哋參加了那個《蘋果日報》，啊，唔係另外一個《星島日報》。《星島日報》嘛，每兩年啊，一次挖中文人，啊，但同一個性質差不多，都要全國。啊，基本上呢，我講的心理啊，講得出來。所以裡面有一個環節呢，就係每期呢，俾一個終身成就獎。呢個裡面呢，作家包括對一個李光中先生啊，以前的王安忆的啊、聂华苓啊、王文英啊，比較上係台灣作家多一點。香港作家有冇好送的？有冇記得？啊，所以馬來西亞主辦的論壇獎啊，我馬來西亞的，可以說馬來西亞出了一個好好的，因為每一個大家的累積書歷史書。我第一次做评判的时候，我根本不去看评论，我还有点准备球员，就还对我印象好深，就还在马来西亚社团里面讲的，啊，会面对的那个问题，那环境里面有省华社团的，里面有沈庆古为馆，有圣人，有野兽，有兽呢，啊，写的非常之好，后来我就被一个得名。另一方面，翻译变成马来西亚某一个好重要的主题。啊，后来我排了结婚，而家另外一个印象就马来西亚的作家，因为非要继续读这个中文上，大部分都到台湾。我哋希望我哋中大可以吸收一个马来西亚作家的，这么一个，因为这个台湾呢，好几个人都定居在台湾，有一个最有名的作家，后来到美国读书，反而台湾变得好有名的。一個文學者叫做李永平寫得好長好長。所以呢個世界呢，哇，真係只有馬來西亞人才可以經歷咁多。我們香港或者大陸做唔到。另外，幾個作家又出了一位有理學小說，有理理論好犀利。這個王德威教授特別欣賞這個馬來西亞理論家、同作家黃錦樹。我哋好多人都要準備做咩嘢？所以點解西方作家啊，在呢個環境裏面可以表現咁多呢？我覺得係基於一種悖論，係一種 paradox， 係一種。所以你語速要正確的時候，你語句的那個中文呢，對你也好重要。於是你要請你所有人呢，發揮你的中文的潛在力，對那個環境，所以中文本身係對於那個環境的一種挑戰。我會寫中文，你的馬來都寫唔到。同样我们生活在同样一个世界里面，我们中文的世界就没有多少人。那种条件呢，我觉得华人对多少个国家，特别中国大陆，我那种感觉，啊，带了好多作家的感觉在近期跟，啊，比如李林甫马上来中南，李林甫的可能刚刚的学业呢，会越来越大难了。但根本上跟这个题材呢，还是中国，就中国这个 landscape， 中国这个还。这一位强，这还怎么样的？但马来西亚不同，啊，马来西亚会的那个 landscape， 一方面会的几位在广大的华人世界里面不受尊重，几位还边缘化了。另外一方面会的主要因为会在边缘，那个网格学的问题呢，主要因为会写的还那种少数，华文的文化，所以呢，会应该有更大的冲力。啊，当然，王根所呢还批评好多马来西亚作家，包括一些，就或者中文水平好差，啊，你们谁的中文水平好差？香港人个或者几个中文水平好差？我想统统的鼓励一下，当中文多元化之后，啊，所谓各队的标准呢，都好难防了，啊，以前那个中文的谁？就是标准的，在中国大陆的标准，台湾的标准。当然了，如果你写个语言本身同那个写个几个的感觉，我们都完全没关系。如果写得好，翻译的题材在感受方面，翻译还不同的得亏的那个多。啊，那个还我可能那个世界呢，对我来讲，还是全球化，以后的世界，表面上。
都係大家英美人，個個都識漢堡，我哋嗰邊都識得漢堡啊咩啊，但係啲都係 Disneyland， 但係咧，其實從寫作本身、文化本身嚟講，你會用心嚟睇啦，用心嚟做啦，真嘅係有好大嘅錢啊！點樣講？錢嘅，我哋嘅經驗又比以前多了好多。如果我在講，當然佢有呢個科幻小説，剛剛開始。呢個絕對係一個全球化的影響，但據我所知呢，馬來西亞的作家裡面都沒寫到，啊，將來的寫的，因為會幾個年齡其他的寫的太多元了，所以給一人我就希望各位呢有空坐飛機到馬來西亞玩一下，見見那幫作家台台會裡面，他們個個都會講，我記得你只需要講廣東話，可以講福建話，可以講英文，可以講馬來話，都可以講普通話，五個語言，做好多寫作。點解會咁啊？環境需要啊！你到新加坡的士司機啊，都係寫中語，馬來西亞英文、普通話、福建話，有時候都係廣東話。所以呢方面其實多元，多元語言啊，有一個 positive 積極嘅一面。所以我都希望呢個唔係一個理論，我用馬來西亞呢個例子咧，鼓勵各位。其實你如果用心嚟做嘅話，呢、這個世界俾你係更多嘅機會嘅機會。差唔多啦，八個十分鐘。好，咁就問下佢。你好。我想提供一個信息李教授可能知道，我哋嘅青年去咗18年前啦，第一屆嘅文學即係小説組咧，得到雙冠軍，其中一個冠軍就係馬來西亞，就係馬來西亞嘅文學攞咗冠軍小説，所以呢、這個有幾多統計數字做咧？我值得鼓舞。咁多年啊，有幾多？係咯，18年前即係咁。18年啊。咁我而家想問一下你一個問題咧，就係、是。既然中文發展咧，而家21世紀開始越嚟越多元化，你頭先提到，我覺得好有前途啦。好似好多外國個國家都喺度學緊。咁舉例嚟講，譬如話除咗中國大陸之外，即中國啦，喺外國嚟講，韓國係最多中文系嘅人，最多人讀中文。你覺得我哋呢個華文青年學獎其實係講華文咯，即我唔係理佢係華裔嘅，即係佢唔係中國人。就算係外國一個韓國人，如果寫中文寫得好多人嚟參加噶嘛，原則上係咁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問問李教授，你覺得將來發展落去譬如韓國咁，有冇睇到可能喺外國人可以用佢哋華文嚟創作？因為以前永遠都係英文創作嘅，而家輪到我哋嘅世界，我哋華文去創作啦。咁我唔知道你嘅意見係點樣？我當然希望呢個可以變成事實，我覺得呢、這個。真有可能啊！但中文学有个难题，当然呢，由我以前在二高考中间那个中文学习，我还引过申请那个中文系的多元啊，所以大概1月份美国有英文考中文，到中文考中文啊，那些考生没有考中文，又考完中文系的啊，起步我会写作文写过的。那另外一个可能都还没，我还好多晚前呢，虽然我写过小说，另外一种晚前叫双语小说，啊，就中文英文刚好没写的，另外一个感觉小说，啊，那个里面啊有一个美国感觉，会有美国英文的面貌，另外一个中国感觉有中文，两个里面搞混，啊，好多这里面的香港这样的朋友都是那种，啊，一个晚前写英文的英文。所以将来有可能，真的有可能，这一个可能还不容易谈论，啊，可以拉远啊，重点，那个还可以，一点都不难。所以多元化，我就希望我这两个年的，希望多一点啊，好的结果。左右翻译，翻译本没有，你那真的还，我告诉你，有个翻译本。因为翻译本本身，我国的英变成当代中文结果，就还翻译出来，你说你以为来炒作，哎，都很多人会认同，我喜欢认同，够了哈。今天李教授，
所以想問一下李教授，你對於寫散文有啲咩睇法？有冇咩心得，或者你對於好散文有咩標準？你後面我應該有咩標準？我仲未知。我就希望問另外兩位評審委員，佢哋標準就同你標準，呢個係對。但係散文其實有一個好強嘅傳統。中國現代文學啲嘅散文其實可以話有兩種啊，基本上有兩種，一個很多，一個叫小品文、小品，一個就係議論文、議論文。譬如話魯迅係寫嘅讚文比較多，讚文基本上議論的多，但係都有其他人。那個兄弟周作人就特別主張中國的傳統散文最重要的形成。基本上抒情多一点，干货多一点，聚集性的会员都很热闹的。但卢迅写的也大家都知道吧，后来到你。但我个人呢，一个呢分不清楚，我几个写的也都乱七八糟。但我几个写的里面有高雄两位，那个就是搞去太多里面的，就是有好些个文章对吧？虽然我用最简单的语言写的文章，但民不聊。就在大量大堆或所谓的语言在我的散文里面，所以我的散文呢，我也叫做散文，应该叫做某一种的过瘾式的片文文章。一个来说，我觉得将来散文的范围都会多元化，因为我忘记了，我不能大概每篇文章都会很多。但如果从真正的散文的话，以文集为主的散文，如果讲五十一个群众过来，基本上应该还是小品文，对不对？最有名的散文都从那个小品文选择出来，从最早的大家都记得，一路到最近大家这个关各个小品写的好的，包括梁实秋先生、梁实秋先生更多更多，也许。当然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老婆也许可以讲的，我也很同意吧，会吧，只有写小说才可以变成作家，但也许你的小呢，你可以有散文做这种作家，散文也是好重要，因为会用群众的方式，所以我主张就是把散文包括国际上多元化，我一个想写一种好的散文，一部还用了英文，我一个发现我用那个英文有点多，应该我才不去多了一点，应该不会用英文来写的，我在用英文的画画，比如两个小语言，还好特别的，跟你的情感还在慢一点，用画画情感，一个情意的散文，所以尤其散文呢，另外对我来讲，如果那本我标准，我一个标准文化培训了，就会对语言的几何性，对那个语言的感觉好看，因为每个几都还有这个意义在里面，不会乱七八糟，因为有方面的东西，那种上面的，所以你要谈到那个写的题，你要谈个写，正在听的好版本，如果听你谈论，那个蛮好听的，重复三期了。但是用三种不同的语言来讲还没有，那个意象这个几个的感觉写出来，那个就比较好。可以这三本还好难写的，我希望你将来可以写个什么参考那个参考，做点成功。多謝各位今日出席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嘅開展儀式，今日嘅開展儀式已經圓滿結束啦。現在宣布第六屆全球華文青年文學獎正式開始，歡迎大家到文學獎特設嘅網站去投稿。多謝各位，多謝各位嘅愛賓。